大家好，我是哈佛。注意注意注意，不是哈佛大学，也不是哈尔滨佛学院，阿弥陀佛，而是长城汽车哈佛 SUV。 2005年我出生在河北保定，为了赚钱养家，2013年独立出来闯荡，转眼多年过去了，我也有了自己的庞大家族。今天我也凡尔赛一次，介绍一下我这几个不成器的孩子。家族里最给力的当属哈弗 H 六，已累计95个月销量第一。无敌是多梦，多么寂寞。优异的配置，亲民的价格，大气的外观，让 H 六成为大街上最靓的仔。年轻小伙和大哥大爷直呼：“哎，我操 ！”H 六这孩子打小就聪明，现在都到第三代了。三代 H 六发动机、变速箱、底盘、外观可谓全面升级。不仅性能好，颜值高，也更聪明、更智能，简直就是哈弗之光。所以大家要相信光，相信这世界上有奥特曼。串场了。对了，三代 H 六还有个孪生兄弟，他既有传统底蕴，又新奇酷潮，喝得了可乐，也泡得了枸杞。当当当当，哈弗 H 六国潮版登场。哈弗 H 六国潮版继承了 H 六家族优良传统，高强度龙形车身如铠甲般安全，还有 L2 级辅助驾驶，多种智能科技加身，一身国潮，简直就是行驶在路上的中国风。提到哈弗，怎么能少得了越野老大 H9 呢？对，就是那辆江湖上留下拔河传说的哈弗 H9， 没事就和其他牌子越野车硬碰硬，为国争光。2020款哈弗 H9 拥有 2.0T 发动机加 8AT 自动变速器以及三把锁，越野性能强大。你看它不是玩耍在高山，就是打闹在泥潭。哎，这个野孩子。所以有没有越野车要和他一起爬山？还有谁？说到性价比，就不得不提我家哈弗 M6 M6 Plus， 66,000就能买辆紧凑型 SUV， 你说六不六？剩下的钱，你买排骨吃才不香啊！全新的 M6 Plus 身条愈发直了，动力也不错，驾驶更加舒适，还标配10多寸的大屏，这开出去，村里可以尽情装了。注意注意，前方高能！现在向我们驶来的是哈弗 F7 和 F7X 双子星，这速度，这身条 ，nice。大家都是文明人，太空科技美学外观，这都是小意思。看人不对，看车更得看内涵。什么FinLife 2.0 系统、12.3寸大屏、L2 级自动驾驶、全自动融合泊车、双十加黄金动力组合，统统都有。这对兄弟里还出了个速度最快的，哈弗 F7X 性能版，弹射起步6.6秒破百。这才是潮智小伙该选的车，即使在国际大都市曹县，也是很能拿得出手的。最近我还有个立志当网红车的家伙，哈弗大狗。也许你会问，为啥叫狗名啊？不对，这可是广大网民赐的名，必须接住。所以哈士奇、中华田园犬，甚至旺财哮天犬都来了。你还别说，真成网红车了，文能城市静谧行，武能荒漠大山野，这就是哈弗大狗。有狗就有兔，哈弗动物园又添猛将赤兔，此赤兔毫不亚于吕布骑的那匹赤兔马。当然我家的赤兔可不是马哦，而是一只小兔兔，它满足了年轻小伙们的全部诉求，动感、个性、科技感、性价比、高颜值，尤其是速度上，7.7秒即可破百，确实不负赤兔之名。怎么都是又快又猛又野的汉子、妹子呢？这不，精致青春的小妹哈弗初恋来了，初恋可让人疼爱了，哈弗家族里最好的都给了她，先进的柠檬平台，行业首创的主动情绪识别系统，行业领先的情景智能系统，人脸加声纹双 ID 等等，通通都有，简直就是绝绝子，一个字，绝。烂漫炫酷好玩的初恋，那是车吗？那是我们的心肝小宝贝儿，年轻人第一辆车选它准没错。都说 B 站是年轻人的天下，作为00后的我，也很想和大家做朋友，和大家一起唠唠嗑、吃吃瓜、玩玩梗，没事再来点大福利。哈弗我都这样了，还不一键三连？欢迎大家扫描屏幕里的二维码，进入哈弗大家庭哦。